今天下午我们骆师傅也要分享一个健康好料理。师傅今天要双鲜炒鲜蔬。对，我们事先呢，我们先用两个鲜，就是用牛肉，还有我们虾子，好，然后我们加上很多的蔬菜，就是当季的，然后像秋葵或者是甜椒，然后洋葱跟我们的那个蘑菇。那我们唯一就是要教大家怎么把蘑菇做得好吃。好，我们先热锅热油。对，然后我们先把我们的这个洋葱先下去，用这个锅子先把它炒一下，我们要炒一下蔬菜，因为洋葱要经过炒之后它才会甜，然后这边呢也是一样，我们再放下来我们的甜椒。好，洋葱跟甜椒先下。对，好，我们今天准备了一碗的蘑菇哦。蘑菇在西式料理里头常常搭配着这个做。对，那这个蘑菇基本上哦，营养价值也很高。是的。不过这个烹炒之前好像是纸巾先把它清除擦干净。对，但是不要用水大量冲洗。是的。那我们是锅子放上一点油，然后整颗的下去煎。好，然后煎完之后它会带有一点点的香味，然后吃起来会非常好吃，所以我们是整颗的下去做。那大部分在炒菜的时候都会用一个就是把它切块的这个方式，那我们是用一个干煎的方式先下去把它煎，然后在煎的时候我们先先让它加热，然后盖上锅盖。好，然后用差不多中火慢慢的给它焖一下，然后这边也是一样，稍微把它炒一下青菜。好，然后青菜下来之后啊，我们就把我们的木耳下来。那因为我们的秋葵很快熟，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加上一点点的水，好下去。好，我们先下去。炒了洋葱、甜椒跟黑木耳。对，那可以加酌量的水。水让它焖一下。对，这个让它焖熟就可以了，就是当一个菜底就对了。然后这边呢，我们就看到吼，来，我们这个再把它开大火，盖锅盖的原因是因为要让里面的那个我们。一般的蘑菇上面就是会有一点点熟成，可是里面通常都不会熟，你盖上锅盖的时候它的熟成会加快。然后还有一个重点就是你会看到它整个蒸汽上来，然后这时候你就在家里开一个差不多中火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我们现在把它打开，它会有蒸汽上来。对，那这时候它就会把它煎香了，然后就把它翻面，而且它中间的核心会比较熟。对对对对对。然后其实蘑菇把它煎香之后它也会出一点水分。是的是的。好，所以你有没有发现我们到现在还没有加任何的水分？对，好，然后这时候我们就把它关小火，先把它翻面一下。好，然后在翻面当中啊，我们这个蘑菇就把它移到旁边来。有没有？它就煎成有没有像这样子金黄色？其实这样煎出来的蘑菇啊，它会有带有一点点菇香的一个味道。然后这时候啊，来我们的蒜头下去。然后加上一点油，要去爆香它。好，然后之后我们就把我们的这个牛肉。放下来。好，我们要做一个浇汁的一个方式。那我们要吃蒜头，有的喜欢吃焦香的，那当然你可以把它煎香。可是这一道菜，我们要让这个蒜头有稍微微微的味道出来就可以了，所以稍微略煎一下就可以了。可是我们要做一个浇汁，要从哪边做？就是它的肉汁做，因为我们今天选的肉比较漂亮，所以你就加上差不多一汤匙的水。哎，把它先加进来，大家会觉得奇怪，为什么加这一汤匙要干嘛？我们盖上去。好，我们要让牛肉的肉汁直接跑到汤汁里面来，它就会产生一个我们讲的肉香。那你再加上酱汁下去之后，它就会成为焦汁。那这个过程的火力都维持这个样子吗？对对对对，就是小火慢慢的时候，因为我们的牛肉不能太熟。所以你就用家里的差不多炉心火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为什么要用炉心火？因为刚才我们加热的锅子有热度，你用炉心火，它的火度刚刚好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就看到蒸汽已经完全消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打开了。有没有？它的肉香都在里面了。对，然后这个时候就卡开，可是这边还有一个，这个时候才转大火。对，这个时候转大火，然后这边还有一点点的未熟的，还没有全熟，对，因为我们的虾子很快熟，我们先把它下来。好，然后这个时候就慢慢的把它炒在均匀里面。然后这一锅呢也是一样开大火让它下去，我们等一下要把这个，第一个我们先把酒下去，黄酒。好，黄酒，对，绍兴或者黄酒，对，都可以。来，我们就蚝油，嘿，然后酱油，就这样子就可以了。酌量的蚝油跟酱油超一大匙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就把它开大火，然后这里面呢加上一点糖去综合一下它的味道，然后记得一定要放一点点的黑胡椒，就看你自己喜欢吃辣的，我就加多一点。好，那你喜欢吃一点点的，你就加一点点下去。把蚝油、酱油加黑胡椒，感觉好热炒店。是的，然后这个时候热炒三宝都是对对对。可是，在调味当中，如果调味正确的话，它其实它吃起来非常美妙的。然后这时候它的蒸汽上来，我们这一样吧。
这个秋葵下去，把它稍微加热一下，它马上变成深绿色。这个要打底的，嗯，然后打底这里面我们就只加黑胡椒就好了，嗯嗯，好，这里面我们就不要加太多的调味料，让它有自然的甜味在里面，嗯，然后这时候我们就焖的差不多有一点点熟了之后啊，好，差不多全部香气都上来，这时候我们要加上一点点的粉，让它勾一点点的薄芡，那你在吃的时候它就会比较润滑口，对，然后这时候我们就把它炒均匀。把它保持均匀，这样就好吃了。所以让刚刚的这一个酱料都挂上去，而且待会酱料比较浓，也会挂上去这个蔬菜。对，那这样我们就可以把蔬菜打在底底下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它撑起来。好，那我们就来上菜哦。它的调味真的不重，那加上它的，我相信它这块牛肉也是非常好的一个上等牛肉，所以吃下去之后，这些食材包括它，不管它的秋葵、它的红椒、它的天然原始的那些味道，你吃下去真的是一个我们讲说吃一些加工类或者比较不新鲜的，跟吃新鲜那种口感完全不一样。其实不用多加的烹调，我想这一道料理就会非常非常好吃。那我们今天讲到的这种按摩，其实我们最怕是按错一些方式反而造成一些伤害。我就先举我一个喜胜的一个案例，我一个50岁的一个算年轻的一个女生，她个性很焦虑紧张，所以她常常便秘啊头痛。